卢布伯古来就有罗兰古伯的传说，可本是被落到那处，都在意料之中啊。喂喂，鱼池哥，抓什么生辰呢？快走啦，风很大。第十五幕，魔舞狂澜。哎，那两个人好像是渣女和不动尊者，他们应该是来找我们的，我们快过去吧。哎，等等啊，雨熙，我觉得我们还是先躲起来，听听他们在说些什么。这主意好，总觉得他们天天在算计，而且我们不用靠近他们，一一在这啊，就能听见他们说话了。科盘早几年交给你们，是为了用秀料之力稳坐早已失衡的食人蚁鬼。现在地脉之变，该是已将楼兰下部转去原处，留着科盘半点用都没有。那宅女以为要如何？特地毁掉科盘吗？没有科盘的星耀之力加持，食人蚁鬼就会彻底废去。食人蚁鬼凝视人之怨，抵挡生世间魔障，若无此物，世间就算不毁幽影，也会生灵涂炭。生灵涂炭也是百年后的事，那幽影降临却是迫在眉间，难道就毫无转机了吗？转机？你们食人宫选中的人可不就是转机吗？只看你想如何用了。走吧，高山之内的事想必已成定局了，我们还是早做打算。好，这里也是支线吗？哦，是支线。谈你的问题，汉匈奴西域收复56国，万里封侯，你联想到了谁？嘿，不是霍去病，更不是连侯都没封上的卫青，本尊说的是我的老友申生。哦对，你应该不知道班超羽是什么。这哥们最出名的事是当使者时把匈奴的使团都给干掉了，弄得他就是死结似的。但其实这次当年是抵靠几百汉军回还与西域诸国间，这服一众蜀国的强人。不过他能走向成功，可离不开本君的帮助。这是当年听了他爸的话，在京中做个教书郎，不然搞得不错，有声有色。但我一打眼就知道他不是这安分的人，所以就带着他喝了顿酒。嘿，谁曾想，这一下子上瘾，喝个没完，越喝越凶，还不小心抄错了典籍，丢了官职。不过你说有趣不有趣？这是醉酒丢官后，不但没戒酒，反而更喜欢上的。我记得他从容之前跟我说过一句话：“操，临雨蒙险而生，不愿安于王。今日西去即为此。”当然，据说西域的美酒特好喝。后来，他从使节成了校尉，从校尉成了都护，从都护成了定远侯。可惜他离开那日我们约的那顿酒，却没能喝到。很多年以后，我去了芒山，看看他墓上的荒草和喝个锈迹斑斑的酒壶，终于对他说出那句：“当时未能赶回洛阳，未能和他说出那句话。”班超不愧是奴。班超，班超是谁？雨姐姐，你在高山地下那么做，是觉得尉迟哥有什么问题吗？没有，他只是他，也会一直是他。什么意思？依依没明白。依依，这些日子我想了很多，总之我不会让阿良改变的。他会永远是你初见时的模样，是那个无忧少年。但诸行无常，因为无常只是常态吧。哪里，那就需要有人去，让这个无常不在吧。但一个人的无忧无虑，得有多少人付出代价去换呢？何况即使是这样，这个人其实并不会真正的无忧无虑啊。因为有双眼能看，有两耳能听，待知晓这一切，还得活成付出着希望的样子，其实那很难啊。依依，为什么这么说？啊，只是突发奇想而已啦，没什么。阿良，你怎么愁眉苦脸的？没事，雨熙，你还记得之前我们打的赌吗？赌一个愿望的事，是吗？但我们也可答应过你，要和你打这个赌。你不要这样吧，你这是耍赖啊！
反正我没答应。阿良，我知道你的愿望是什么，但抱歉啊，这个愿望我怕无法替你实现了。之前宇少龙说弹药什么的，你都听见了吗？他那话依依很不安，这也是我想跟于西一道找科板的缘故之一。我只觉得若没走这一趟，会发生我不想看见的事情。其实就算没这些奇奇怪怪的话，那个心法于姐姐他们不知道还有，但现在他不可能 抛开这些去寻续命之法，这该怎么办才好？你带他离开，你肯定有法子的，小不点。这一路我猜得出来你来历并不简单，你带他离开去找能解除石青兰的人。不可能的，玉池哥，那这不可能，玉姐姐不想走。我们可以想办法，可以先。你关心他，那这些话为什么不直接跟玉姐姐去说？小不点，你们什么时候才能尊重一下彼此的意愿呢？没人能塑造别人的人生啊。玉池哥，成全这件事从来不存在，因为人总有自己想成为的模样。但能成为什么样的人跟他自己想成为什么样的人其实无关。这应该是支线而已。哇，支线就要34等哦，这么难打，救命啊！各位小阿四，救救我！是妖痴，这些妖魔又在害人，我们快去救他！没，依依就来救你。依依小心，只是妖气甚重，怕是这群怪物有埋伏。喂，真的有埋伏！诸位朋友，妖痴优良同在一线，这段时务必要留此优良的触手。多谢各位少侠，奴家还有一次求各位帮忙。没，还有事啊，依依可以帮你。奴家女儿一早跑出村子玩，失了踪迹，到现在还没有回来，求各位少侠帮奴家寻回女儿。你放心，我们就帮你找回女儿。阿良，你看前面的小脚印，他一定是过了栈桥往野外跑了。野外凶险，我们快去寻一寻吧。一个红色恶魔，感觉是很重要的关卡了。这么多的噬魂鬼，身体还这么反常，事出反常必有妖，还是小心为上。没，小女孩在那。阿弥陀佛，诸位来的正好。你是何人？贫僧是名除妖真人，妖邪欲要献祭女童，不知意图为何，恰当贫僧碰到。贫僧施佛法镇妖邪，却不及搭救女童，于此僵持。救人交给我们好了。诸位还需小心，贫僧岂能令妖邪无法行动，但此等妖邪能可伸缩触手进攻，各位施主还请当心。没图大师多虑了，不过邪念鬼罢了。阿弥陀佛，诸位请。小心，此幽灵已挣脱了佛印。嗯，这请你玩的，这活可真有些麻烦。阿弥陀佛，贫僧谢各位施主出手相助，想来若非诸位到此，贫僧便只能与妖邪相好，待到那里耗尽，便已不得脱身。大师客气，若我大师以佛印相助，我等怕也无法及时救出这女孩。施主过谦了，眼下还请诸位侠义之士救人到底，送此女童回家。没问题，大师不同行吗？阿弥陀佛，贫僧尚有要事，便不与诸位同行了。又是这臭烘烘的、臭烘烘的东西。嗯。此处有破损的上古法阵，我们可借力于此。好，好，这一关看起来是特殊关卡。哦，紫焰魔火，紫焰魔火突然出来了。
那就要看他怎么采这些东西了。好，等到他住院归火，跑到这里之后再走这里，一直想走这。一二三四五，不对，好像还走不到。一二三四，只能走这。看看哦，走这一个，这个也可以，可是我走不到那，只能走这。一二三四，因为第五个应该做不到吧？哦，他过来，他过来了，刚好可以。啊，不行！先让石怪再先放一次冲击波，在这里呢，放触发它放那个冲击波，然后青龙就跳到这里来。啊，我太聪明了！好，这样青龙站这个位置就可以了。趁现在，快走！然后石怪就不会再放冲击波了，然后大家敌人都不会动了。好 ，nice， 过了。好，再等一回合。yes， 太佩服我自己了。哇，这个难哦，要先让敌人先触发一次冲击波，青龙最后踏这个，结束。一直跟你们说，为什么这圣骨法阵能对煞造成这般伤害？我的技巧之术虽然浅薄，但能辨出一些道理。以我们此前所知，圣骨法阵本为支撑天木之物，而其与地脉相生相依，显然是以地脉为源。因而这圣骨法阵本身更像是一种转化器，将能量转化为天木。而那煞虽具形体，但本质上却是实所具化，所以或许并非是上古法阵对煞造成什么伤害，或许他直接将煞转化成其他的东西。将煞转为其他的东西听起来就很古怪。哈哈，是啊，这只是我一种猜测罢了。好，西哥，巧啊，竟然在这遇见你们。西哥，确实是巧啊。与少龙藏起来了，也是，他是被逐出四象门的人，估计是不愿和西哥打照面。哎，白头翁，你在东张西望探什么啊？他当然是在找鹰无险，那是在何处？西少侠，那个春兰姑娘没和你在一起吧？啊，春兰啊，春兰今天早上和我在前面客堂分别了。他说：“先在那边歇着，等有缘再见好了。”这就好。你们知道这恶的雾，这恶的雾是怎么回事吗？雾怎么了？你们竟然没发现，这雾气是被那头的法阵运出的。那法阵竟然是影响了天象。嗯，又是法阵。你要去探查吗？一起去呗。那就是你要去探查的法阵吗？是啊，我需要花时间来探查。没事，我们保护你。等你探查结束了，结束吧。对了，小心那些找得着迷失的魂灵，是魔火，他们喜欢隐藏起来，然后悄悄的攻击你。谢谢你们啦。不过我这探查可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完成，这期间其他的事情就全交给你们了。我好像等你上了七等哦。竟然是十字星上路在抽取地脉能源的法阵上引起了天象变化，出现食物。
没因为十字经影响了法阵吗？传闻十具生煞，而十字经乃是煞的源合，乃十淫具之物。但其实也不一定，毕竟也不知道石匠你的地方到底是什么规律。这回多谢你们了，我要去别处探探，再探探，后会有期了。哎，等等，找你们好一会了，英雄。哦，幸亏少爷我机警，绕了这一圈，不然还真找不到你们。你们这是打算离开了吗？也不想想我会等你们，你们真是的。我本来还以为你们会从高山门前出来呢。哎，怎么不见离幽姑娘？美男儿自己走了。走了？不过也对，他一直给我感觉神神秘秘的，和你们三个一样。对了，宅女让我带话给你们。宅女大人，他和你做些什么？因为写了一张宅女吩咐的事情告知。反正神月宫那宅女说啊，让你们去什么地方就行了，按照原计划行事就行了。又是什么儿子？我这边对话很多，我们先点一点。鹿，你怎么不高兴呢？没，依依在想刚才十字经的，哎，要是能带回来就好了，值钱呢。那东西不值钱。嗯，为什么明宇那么多人想要？明如雾，何况许多人想要的多半是不值钱的。许多人想要多半不值钱吗？这话说的道在理，想想却是这么回事呢。倒是这句雾如明，不知何解。你不看见了，房屋皆有不同的样貌，所以十字经果然是邻居而生的，本以为是坊间传闻，看来是真的。哎，依依，我说你们在古城里都见到什么？有没有一些奇异的东西？奇异的东西？你说古城里还有什么？当然是有美人了。那古城里有好多美人儿呢，什么弹琴、唱曲、跳舞的，一个比一个好看。哦。竟有如此奇景，可一座荒城中怎么会有人烟？你们定是遇上了盗墓圣景？哎，我听说圣景所示的都是远方食物，那岂不是说你们所见的就在周围？你知道吗？你其实是一个非常认真又专注的人。哎，这说的在下好歹是天玄门少主，是在中原侠士之表率，行事认真专注也很正常。不不不，你只是在追索姑娘，尤其好看的姑娘，这世上非常专注。依依，你可不选择帮阿良了。我没有没有，我现在不是我在帮他。现在？那现在是谁在帮他？是小龙，不是依依。他们又有什么打算？依依不知道啊，依依真的不知道。依依知道于姐姐一问必然会说出来，所以就没听，塞住耳朵了。哎，于此哥，依依想到一件事情。总觉得你想到的都不是什么好事。看不起谁呢？张金他遇到那些妖魔就像被冻结了一般，走到他们面前都没反应。据一一分析，一定是于姐姐之前说那个什么借势的威能。一一曾听闻人世间有些奇异的阵法，什么诸葛八珍图什么的，都是用天地之势。若是一一学会这些，岂不是之后再也不用那些妖精野精妖魔鏖战了？倒也不能说你想错了，你现在开始学这些，得学到什么时候才能用得上？依依天赋一禀，一定很快的。就这样，依依决定从今起，依依就要成为阵法大家的优秀侠士。哈哈，他不会弄出奇怪的东西来吧？英雄，说实话，你之前是为了躲那西少主，所以才磨磨蹭蹭的到他离开后才换我们。玉慈兄，明人不说暗话。是我在躲他，无端的觉得他有些义正言辞，是怎么回事？虽说这事与在下无关，但英雄，在下还是想要劝慰一句，无论是怎么样的往事，总归是要解决的，拖得越久便是越难以处理。看来玉慈兄还是江湖阅历少啊，如此在下今日便不缠说教，赠你一言：侠士为豪横，豪横为莽任，莽任为弃命，而世人无所不畏者，就擒矣。擒如虎，能避则避，不避也得避。
素面，好不容易见到店家，居然还点素面，不会一直吃饱没？当然是没吃饱啊。别的不能吃羊肉，那是羊角羊，羊角羊那是什么？人。那个好吃吗？酸的，酸的，啊！既然被你们发现了，那就怪不得哥几个了。既然干这个行当，遇见我们是我们的报应。口气不小，就看你们这个能耐了。Baby， 既然用毒，小心避开毒气范围就是。咱们几个还真的找了他们到吗？玉池哥，这可不一定哦。某些人找到凉州，可是小昭，你也不看看那是为了谁？这时候还嘀嘀咕咕了，你们会太不把我们放在眼里了。这就给我们颜色瞧瞧，弟兄们，上！奴家多谢诸位相救，否则还被困在这河店啊！是你们？忘了忘了。西哥说：“存在什么客栈里来着？走之后就不来这了。”林哥哥，你不让人家春懒了吗？有事的时候叫人家小懒懒，没事的时候叫人家……打住！你怎么来了？奴家自然是来找。打住！别硬硬硬的。林哥哥，他送你的小懒懒，硬硬硬。春懒姑娘。我当初真不是有意接你泡的绣球的， 我那是习惯。林哥哥，当初那黄城市的主事死在我们万花楼红牌的小肚皮上，春兰可是给洗了床单帐子的。洗？不是给你钱那里换床单帐子吗？就你那五两银子能换楼里红牌那苏绣帐子？念电电电亮电亮，你这说的好听，来人查上来。给那名铁填上去，说什么国丧期间流年花皆柳下，见者可伤。那你也瞧好了，给谁抹的脖子啊？与那床底下一刀抹的痛快，那是皇城之主事啊！谁查国丧期间流年花皆柳下的，还不是皇城师？我那不是，那时候不知道。你们聊，我们先走了。一走了。哎，等等，少龙啊，姐姐。春兰，你到底找我做什么？林公子，谛听有自己办事的法子，天玄门有谛听结盟，我替你们往朝廷内找地卖图，你天玄门并不再插手此事。那你们找了几年，没半点消息，我总不能一直等着吧？何况现在朝廷又开始注意地脉的事情了。那你当初就不该和我们打交道，接我那抛出的玲珑球做什么？是啊，那掌事的抢了他的令牌又做什么？不懂规矩还是怎么着？你打算如何？林无邪，林公子，你觉得我们打算如何？你老板娘，吴老板，你把他名誉的干嘛？那留着他干嘛？没事还把人引来这些分舵里来踢场子。哎，那你打算把他给蠢丫头怎么去开封，把这人给惊送去？他们那不是心心念念四下门的秘密吗？我看西哥那丫头对这小朋友有点意思，给金人送去，他们想来是能从西哥那丫头问点消息来。那我们就等着，就能知道四象门那失传符咒到底和地脉什么关系的。老板娘真厉害，学着点吧。别和那招又玩久了，就和他一样呆头呆脑，就知道死守着。什么一诺千金，也不见他真有什么好结果。当年白鹿不也是？哎，不提了，我们走吧。鹿。你认识那客栈中的那个英英？英英可不认识，你为何要问起他？莫不是你也想选他那个英英英吗？岂有此意！小龙，若是你的英英，肯定比他冷的厉害多了。不如你试一试。告辞。喂，你别跑啊！就英英一下嘛。少龙姑娘，你且过来，我有些话和你说。
姐姐，你要说什么？这一路上都换我姐姐，我虽不知你为何如此，但总归不能多亏了这份奇主，所以便想着有件事我还是要说与你听。你最好莫要痴迷上那天玄门的殷公子。啊，殷公子虽是正派之人，但作风有些放荡，团聚身旁的女子为数众多，小龙女虽美貌，就未必能得他真心。我担心你因他而受伤。没想到姐姐你如此关心我，姐姐放心，我对殷无一邪绝无此意，我心中只有姐姐一个人。怎么觉得他理解到一些奇怪的地方去了？尉迟哥，小不点，我再说一次，那殿中的肉食都被你掩埋，一口也不能动。就尝一口，一口也不行。好吧，算了。啊，幸好喉咙过去了，正都是被他尝了一口，又觉得好吃。以他的性格，估计会在晚上把我和鱼须全部吃掉吧。哈哈，阿良，你竟然在担心这个？好，这个是公药，有片茂盛的密林，这不就是那间镇离去闲说的地方吗？他说那是进去探探，说不定能，天大的恩德。哎，说出来不怕你笑话，我这个人受所托前来出使，可谓曾想此地实在已势不可逆，便只能诈弄一番离去。但走了以后，我思来想去，这庄内还有百千农夫，这么撒手离去，岂不是害了他们？这时候我想起来，当年师父留给我一本《鹅览书》了。这书里写了不少七七八八的东西，其中便有个降魔兽，以实木所成，曾与其中凡人可与妖兽互搏。我寻着摸着，若是弄出这个玩意儿，说不定能弥补之前的过错。所以，那机关兽所需矿物甚多，我一人怕是采探不完。所以便想着能不能招来几位帮手，也算是为了那庄中之人。你们几位别急，我这有些器具可帮助几位。这是我依着那览书中所记，制出用以代行的机关兽，诸位尽可用其。这不是梦曲的机关兽吗？没，拿到了。四鬼还妖魔打了起来，这倒也没那么奇怪。毕竟认真算起来，四鬼和异兽也不算同类，物种相斥，不就打起来了？没，你又怎么来了？莫非张宇让他来的？也是，他熟悉这类的上古法阵。这法阵能感知到我吗？竟然突然发起攻击，难道说这上古法阵实际上还是被人操控着吗？那操控这些法阵的人究竟是谁？李幽姑娘，这是怎么了？法阵在攻击李幽，那他是黑衣，那我们怎么不动手？上古法阵怎么还攻击其他人来了？不是追究这个的时候，李幽姑娘被法阵压制，怕是不得脱身。那周围尸鬼和妖兽相斗，那是有危险。雨熙，等等，怎么了？李幽姑娘坚持不太久，我们得去救她。尉迟哥，你就别东想西想了，人呢总归不会忘恩负义，你今天救了她，来日说不得是缘法呢。知道了，知道了，我也没说不去救人。我们从妖魔和尸鬼中经过，怕是会成了众矢之的。不如利用妖兽与尸鬼之争。鹤伴伴欲伴欲鹤相争，渔翁得利。李幽，你怎么样？这法阵或是被人动了手脚？在这里。白手，有完没完？现在我手上可没颗盘，你还要干嘛？躲开！你说话了吗？尉迟，
你们走。嗯，这李佑的反应。阿良，快保护李佑姑娘啊！啊，好，好。白首来的蹊跷，不如看他来此何意。都给我上！遵命。多管闲事，你们知不知道面前这个？白水将军，将军为何不还手？九阴，下回要记得还手啊！我们快走。尸鬼和妖魔其实并无区别吧？还是有区别的，毕竟妖魔也是天地生养之灵，但尸鬼却不是。所以人偶也不是天地生养的，你还是想告诉九阴这句话吗？是，我好奇啊，九阴，你为什么就不能放弃变成人念头呢？九阴想知道人偶与世间生灵区别究竟在何处。我曾在拓魂那儿为一个名为什么的小女孩延续过她的性命，那无知无觉，即使那时候，那其实也不能被称之为人。那然后呢？他一直未察觉，一直觉得自己是人类。你看，那当国士的和善，即使已经是魂魄的载体，却依旧记得过去的江湖。你已进过高昌古城，知道了幽皇最放不开的事，怎么还不明白人与和人偶之间的区别呢？祖上在那处留下了一篓残念，剩下重重禁制，不想被人发现。怎么说你才会懂呢？存有念想，那是生灵的事。你有这样的念想吗？你有刻骨不忘的过去吗？你有后悔不及的事情吗？没有。等哪一天你有了后悔莫及，有了求不得贪嗔痴，或许就与人类不再有区别了。所以，其实人偶与人的区别，只是记忆带来的思念吗？那个姐姐，小龙怎么了？怎么还不走？姐姐，我想起有些事要办，我就先走喽。怎么走的这么着急？你们就没有什么想问我的吗？问了你怕也不会说吧。既然这样，我们问什么都得不到答案，何必再多问呢？有些事情没有到那一刻下定论，或许都是太早。话虽如此，但我还是有事想问美德。你问，美德要去哪？这么巧又遇上了，去何处？这里看你们鱼姐姐不是吗？我们正要去罗布泊找。一个姑娘，这次可以打算与我们同行。这样是要一起去。我听闻早年罗布泊曾有地下洞窟，那处是与楼兰有些关联。于西啊于西，你知不知道自己邀请的是谁啊？好。啊，风波起。居然是一处地下空洞，真奇怪，看着居然有点像。这个地方我有印象，十里山河道似乎也是这样的布局。此类的地方四象门道有记载，说是用于切断地脉，但也有一些别的说道，认为可能是流转的地脉走势，其实就是所谓的借势，或满足建成商贸，又或有人在这类地方求仙问道。小龙所言我也听过，但这荒山野岭的见这有什么用呢？你又姑娘以为呢？不知道，试着看看吧，或许有通路能出去。
那个好像是生力，居然不说话，是怎么了？好像是被什么迷住了一样。卢布布本来就是奇诡之处，我们就快些通过，免得旁生枝节。但是好像被发现了啦，你看那只眼珠子在滴滴溜溜的转呢。三女被法阵所伤，力有不逮，你要是想动手，现在是最好的机会。知道了，只是那最好的机会你怎么错过呢？就因为小九儿出来了。你一直跟着我。我跟着的是圣女，正当你们这些两面三刀的人就能让幽皇派我出来了。你到底是什么人？为什么祖上这般信任你？因为我知道的事情也是他想追问的事情。宿命到底是什么呢？又是谁在操控？白手将军啊，你就不想知道吗？双龙姑娘怎么藏了什么秘密？这回又匆忙离开。阿良，你觉得呢？不知道啊，你为何这么说？总觉得他很熟悉，特别是他叫我姐姐的时候。就一个对话而已。OK， 好。怎么都是这样的地下佛窟？倒是干嘛建的，根本绕不出去。咦，别乱转，快过来。阿亮，你有看见李优吗？没看见。你找到出口了？是。阿亮，我有事想和你说，关于李优姑娘她，我觉得她……我们先找离开的路再说，与其此事过会再提。想了那120年前楼兰城断为两截，下半截就在罗布泊底下，那时候应该没这佛窟吧？就算这回地脉流转，已将楼兰下半截转去了原地，那也没道理凭空多出了佛窟啊！谁修建的？还是说是哪的地下佛窟被转来这？真古怪，不是吗，圣女？你总算舍得露面了，月牙前一别都过了这么久，你一路跟着居然忍住不动手，这可不是你做事的风格啊，赤练。对你，我怎么像对其他叛徒一样呢？毕竟你可藏着幽皇要的东西。哦，好快的身法！哼，幽先生那里来抢科盘？看来他是真的。真的很信任你。没找到了，在这边。李佑，你这是身份证位不介绍一下吗？这高帽子怎么感觉那么熟悉？他莫非是大殿里那个软在看的画卷上的人？是他？哟，你们来的可真不巧，我正想对这小妹妹做点什么。外人就来了，可真遗憾呐！哎，这该怎么办才好呢？你们觉得我们要怎么办呢？真是伤脑筋啊！阿亮，来者不善，我们动手。这才对嘛，小妹妹，既然我们想动手，那我就找人陪你们玩呢、啊。喊出来，喊出人来就想走，没这么容易。只是把无关紧要的人先挡着，免得碍手碍脚，反而我们培养感情啊！哼，滚！看来你其实就不想让我走呢，也罢，姐姐我这活络活动筋骨，陪你过两招。反正造成的伤，真是发作的不是时候。我们去帮你哦，得抓住那个高帽子的。
来吧，姐姐最喜欢人多哦。到底还有些忍耐呢。至于你，我们再见。今天谢谢你们，我有些事情要需要去办，再见了。算了，别追了，这几天说不准又该见面了。况且现在看来，柯凡就是在附近的。只说我在卢布伯，你又怎么知道在附近？况且你这确实两个字，又是什么意思？这个又是地下佛窟，按之前的十里山河道、莫高窟诸如此类的地方，莫与地脉相关，虽传闻都是切断地脉，但据我们此前的发现来看，这些地方其实是扭曲的地脉。这么一想，竟有一些像的为了达成什么目的，与姑娘此前也说过都是为了什么特殊的目的。我想这是后一块科盘掉落的位置，或许会和罗兰地脉都相关。这听闻百年前罗兰二分地下的部分就在罗布伯，难道我们误打误撞就是闯进了这里？这就说不准了。是啊，毕竟地脉流转，谁知道当年什么老什么子的半截罗兰又转到了什么地方去了。阿良，我有话和你说。你是想说李优很可能是那黑衣人吧？你什么时候猜到的？很早，只是大致确定李优是黑衣，却是在高山古城外。当初相见时，他说高山古城来，后来又在月牙泉边遇见，说接回自己的父亲。那时我还未曾多想，只一些觉得有些古怪。罢了，不理这些了。你想问我为什么这样，还接着选择和他同行？我们必分他的对手。挑明身份对我们而言也不利，此事你且当我未提及过吧。我只是心下有些不甘，又有些觉得难受罢了。毕竟他与我们相处一路，也未曾对我们动手，他只是因为想要新鬼科盘，才与我们对立。于西，其实与遗幼同行，我本一直在想法从他那边拿回科盘，只是没机会罢了。现在想来，一路同行倒也不是坏事，毕竟谁能无心。什么意思？想来这方是进了最后一块科盘下落的位置，想来他和玄冥教的另一个组织都会来。看玄冥教的样子，他们不是一条心的。等到那个时候，李优，你会怎么做呢？阿良，你觉得那余少龙究竟是谁？怎么好多人提起他的？我其实隐约有猜测罢了。猜测什么了？我发现你耳尖瞒着我好些事。没有没有，绝对没有。我只有些怀疑他是左右使双使，但他就有和鹦鹉血故人张云正认识，说不准也是混入玄冥教内打听消息的。只是这样吗？你还有什么猜测？只是莫名觉得他很熟悉罢了，特别是他叫我姐姐的时候。玉慈哥，没想到你竟然是这样的人。我怎么了？平日里拉着眼睛看什么都是一句 无趣的样子，怎么今天听着那玄冥教的行李目不转睛的？我怎么又盯着他目不转睛的？我本以为就那只鹰会做这种事情，我也没想到啊。苍天可见啊，我当时只在观察他有什么破绽好吗？果然玉姐姐说的没错，心虚就开始掩饰。玉姐姐，你和玉溪说了？我知道你有事瞒着我，而今我也不想与我谈多谈，但有事我必须和你说。你这怎么了？你和神血宫之人有什么打算我不知道，反正你又不打算告诉我。我不知道你为什么认为李佑是神血宫的人，但我也告诉你，我觉得李佑就是黑衣。怎么可能？你为什么这么说？那于心为什么就认定他是神血宫的人？他知晓上八卦、三皇创世、挖谎与明星一起，世间无人知晓上八卦，能知晓此事的人定然是神血宫的人。这只是你的猜测罢了，总归无法证明这高山密道尽头，眼镜说借助那残留的幻象之力将我困住是张女吩咐的。那你又那时为何要离开？他之言语之中其实是对这安排有所不满，或许那只是他当时他甩脱我们的借口。若他发现无动尊者与张女住在城外呢？若他是神血宫的人，为什么在城外看见
斋女与不动尊者他就不在。那若是这样，这回他离开，那科凡岂不是我们得加快速度了。玄冥教哦，好多人，拦住他们，别让他们进去。阿亮，我们别和这些人浪费功夫，快点进去求回科盘。撑住，我去求援。速上速决，趁他们援军未至前攻进去。好，打赢。该死，还是晚了。他们闯进去了，二十左右二十知道了，我们不救。左右二十，这不是有事离开了吗？想点好的，你们都是明证，他们进去了也不一定能进了地下。小不点，你一个人想什么呢？在想那个人，那个女人。那人怎么了？不知道啊，一直觉得她好熟悉，特别熟悉，就像是曾看过或是听见过他的声音，曾经听过，他看着人不人不鬼的，见过肯定会记得的。就是啊，一也这么想的，那就是想不起来到底是什么时候见过这个人的呢？阿良，最后一块星轨科盘就在这里了，我们来回这块科盘碎片，救回石轮宫。拿回这片碎片就回去。嗯，不是说需要拿回所有的刻板碎片吗？玉姐姐怎么又突然这么说了？阿亮，我只是想想。先别提这些了，玉溪，显然这刻板碎片轻易是拿不到的。这最后一块刻板，不知道还有什么人牵进来。走吧，我们进去。阿亮，刻板竟然在这里，扯出的痕迹似乎是树药之阵，像被盖上的印章。树妖之阵看来曾在此处出现，显然柔软的下部曾流转至此。现如今，看来地脉已将柔软城的下部分带回初始点了啊！只有你来了，幽环呢？他难道以为你能击败我，帮他抢走科盘？你不也孤身而来吗？你认为？看来九燕在这附近了，他人呢？竟然帮你炼出十之源，他人在哪呢？无需寻他，我从未命他加入此局，这不是他该卷入的纷争。在你之前也叫他卷入纷争，不是吗？我的小姑娘，确确实实背叛我的这个造物主啊！幽先生。所以说，玄冥教果真如我猜测，一教二主啊！你果然也来了，能弄到齐了。既然这样，想要拿科盘，就各凭本事喽。这三方混战，对不对？阿良，敌强我弱，只怕两位科盘，想必得自取了。知道，显然得谨防他们联合作战。照我一路而来的分析，他们之间本来就有嫌隙，再加上听见他们的言语，想必能延迟加深他们之间的矛盾。如此一来，方有胜算。圣女，你真的要和我作对？你的一招一式都是我亲手教的，你觉得我要的东西，你能抢夺得到？我，星轨科盘不能给你，先生。既然你从不愿换我的名字，只当我是圣女，那我便也就。只是罗侯主的圣女，说点什么，或许能加上他们之间的矛盾。我选一。利用我们之间的事情，轮不到你插嘴。选失败了。好，我们选改二。最大的阻力，眼下确实如此啊，圣女，你说呢？幽先生，你能这么想，该说是我自信。
幽皇的注意力将更多的集中在黑衣方。幽先生，你要先给科盘中蕴藏的力量，为了不过是吸收那被困住的魂，为了知晓过去之事，为何不直接问我的父神？罗侯神？那这是炼化蛾神，知晓的只有怨愤，历史也不过是谎言的酝酿。这言辞中是我可以透出可离间的嫌隙。选一好了。小小蝼蚁万幸离间，圣女，先与我一同将他斩杀。选二。幽先生，我早猜到你本不为父神崇贵，却没想到我们居然真的会走到今日的局面，但你不会如愿的。黑衣的注意力集中到幽皇方。好，白手，到你上阵的时候了，拿走刻板。嘿，没想到吧，小子。阿亮，小心。幽先生，你果然留了后手。九阴，你不是那里平安来的吗？圣女，九阴，将军不必再多言，九阴的选择早已告诉了将军。所以小姑娘，你果然是选择圣女这边了。主上，九阴对不起了，将军记得还手。九阴，主上，你该知道会有这天的。九阴，将军，此生曾错爱。九阴，阿亮，拿走磕盘，快！啊，哦。求不得，暂离别。这世间之月从没消散，有成心许才能改变这些。你觉得呢？你为什么和我说这些？你听见那熟悉的乐声，不正是从幽城传来的？你在怀疑你的身世，你的父母，你的一切。阿亮，我们快走。啊，好。记住了一词。科帕不要交给于西，如果你不想他那么快死的话。你不会以为科帕随便在他们那比在我这安全吧？你知道吗？十恩公可是有办法销毁科帕，但他们此前一直将科帕藏于十恩衣柜内，他们此前会这么做，这回想来也一样。天正，科盘中的星耀之力能稳定十轮仪轨百年，保世剑百年。但你降下幽城，城市灰飞烟灭，想必破绽没见，他们定会销毁科盘，再想他法稳住十轮。这不让你费心，我只会拿回最后一块科盘。天正，你真以为尉迟那小子不知道你是谁？哼，知道也正常，我本来就从未对他们谎话。既然如此，那戒指再见吧，圣女。哦不，从今往后，玄冥教再无你的位置，你此后只是罗侯眷主的圣女了。但你别忘了，罗侯眷主的圣女是什么？幽先生，一，帮我个忙。不，你肯定叫依依去偷尉迟哥的刻板，依依才不去。哪有这事？只有你尉迟哥会想出这主意来，我可从不会这样。那于姐姐想要依依帮什么忙？日后与你尉迟哥一道去看看山山水水，顺带替我打听打听余家的事。打听你家为何被灭门吗？还有谁参与的事吗？那当然会啊。等依依弄明白家乡为什么一直动荡，不是家丑。此事或是个没了解的吧，只希望你们帮我找我妹妹。不知道为什么，
我竟然突然觉得，兴许他没死，或许他其实是李烧龙呢。那时候他走得匆忙，我一直犹豫，便会细问过，若是向门与我家有牵扯，那又与那老掌门情同父女，除了怕事。唉，等等，于姐姐为什么要说你们呢？你们呢？你不一道吗？我，于姐姐，你不会有事的，一定不会有事的。之前尉迟哥和雨少龙谈起这事，是为了法子能解决呢。本尊曾踏过山峦叠翠，也曾醒过死因幽谷。本尊曾经拥有了一切，但转眼间却成了保护动物。本尊曾绝望恐惧，认为华生无法挣脱书卷，直到你们将我挂机挂了出来。本以为灾仙有朝一定会回人世，将我带去那美好的未来，但显然这些年的辛酸苦楚，终究还是错过了。啊，依依想起来这人是谁了？依依怎么了？依依小时候曾见过他，那时候很乱，他救了依依，然后消失，就再没出现过了。什么情况？什么很乱？当时时局很乱，反正就是很乱啦，别问啦。这是怎么了？依依他也有自己的故事吧。与其罗布泊地下宫窟留下的是楼兰古城的残痕，像一张盖着戳似的。嗯，怎么了？我只是奇怪楼兰古城遗迹为什么会跟着它地脉流转，毕竟也不是什么古城都会跟着地脉要素转悠，或者说究竟是什么规律？规律依依知道了，尉迟哥、于姐姐，罗布泊地下的动物看起来和上古法阵有些相似，纹路相似。这么说来，楼兰遗迹留下的残痕与石轮衣轨其实有相似。楼兰幻城和石轮衣轨之间究竟有什么关联？兴许是这样。怎么了？没事，我与石轮衣轨有关联，石轮、科盘、幽城，我与幽城究竟有什么关联？第15幕应该都到这边结束了，那这一幕是最后一次游玩天行劫手游第二次封测最后的剧情啊，后面还有三幕的剧情可能要等下一次封测或是公测啦。那希望大家各位观众朋友会喜欢就是大师的频道游玩天行劫手游的剧情啊。好，15幕到此结束。